数千名全球领导人齐聚瑞士达佛斯参加世界经济论坛年会。今年活动的主题是重建信任。首次以总统身份出访的阿根廷总统米雷伊在经济论坛上宣扬自由市场资本主义是解决贫穷的唯一解方，称商界领袖才是英雄。Capitalismo de libre empresa como sistema económico es la única herramienta que tenemos para terminar con el hambre, la pobreza y la indigencia a lo largo y a lo ancho de todo el planeta. 米雷伊直言不讳，说不该害怕政治种姓制度及靠国家生存的寄生虫，并抨击社会主义对西方构成威胁。崇尚自由至上主义的他，演说结束时更高喊 ¡Viva la libertad, carajo! 美国国务卿布林肯则在会议上表示，维持台海稳定事关重要，因为攸关到许多国家利益。Taiwan plays an outsized role in the world. Again, it's not just us saying this to Beijing, it's country after country. 世界经济论坛不只有正经八百的场面，其中一场会议更让网友全看傻。一名巫师身穿传统服饰，脸上还有涂鸦，不断搓揉双手，嘴里念念有词，似乎在做法，不断念着咒语，对着四周咳了起来。接着，他走向台上的每位来宾，一个个对他们咳嗽做法。世界经济论坛号称是精英讨论经济发展的重要会议，场上却让宗教信仰登上大雅之堂，令人感到不可思议。甚至有网友认为可能有病毒传播的风险，让人感到害怕。不过，也有网友以文化角度来看，相信这名巫师是在为大家祈福，并没有什么不好。记者综合报道。